一个拥有8块腹肌的男人，他竟然在光天化日之下洗澡，但他如此变态的同时，却是拥有毁天灭地般的实力。然而这一幕却被从天降的4个人看个正着。那么这个变态会怎么做？小杰一行人降落地面后，烟雾缭绕之中，他们看到了一个若隐若现的背影。难道是？没错，就是那个变态狂魔西索。西索见到是小杰等人，顿时兴奋了起来，秀起了他的身材，哪怕他的双手也掩盖不住他的8块腹肌。不过好像他并没有遮挡意识，没有了衣服的阻挡，西索的念气好像更厉害了。奇亚和小杰两人赶紧释放出念气护体。西索发现这两人又变强了，顿时念气如波浪般向四周扩散开来。而小杰和奇亚也不知道看到了什么，仿佛要惊掉了下巴。难道是西索强大的念气量，就连马甲男也直呼变态？而比斯吉也流下了感动的口水。这一场变态初遇随着西索穿上衣服而结束。小杰问道：“你来这里是做什么的？”显然不可能在西索那里得到真实的答案，要不然小杰和奇亚肯定会阻止他将那个除念师找到。而西索只是告诉他们他在寻找旅团的人，用库洛洛的名字，也只是想让他们主动去找他。这时比斯吉还陶醉在刚才的画面，花痴般说道：“其实我们来这里是想找有实力的人，你可以做我们的同伴吗？”小杰和奇亚可从没见过比斯吉这副样子，不过西索却是直接答应了。但另外3人却是有些担心这个变态，只是比斯吉哪里会不知道，他可是个老嫂子了，用念气画字提醒他们西索在说谎。不过最后还是让西索加入了他们，因为这样的话把西索留在他们身边，才有机会知道他真实的目的。而且西索真的很强呀，不管哪方面都强。比斯吉3人在前方聊着天。なんでわかんの？そんなもん勘だわさ。勘かよ。50年以上嘘つきやってるとわかるもんなのさ。なんかすげえ説得力あんな。而此时走在西索前方的2人，被西索紧紧地盯着2人的地。おい、ひそか、前を歩けよ！感觉到了阵阵凉意，马上让西索走到他俩前面去。奇亚也一直在思考，到底西索的真实目的是什么。不过接着他们来到了西索建议的城市，来寻找更强的人。只不过这是贪婪之岛的一座恋爱之城，这里随时随地都会出现各种被搭讪的方式，比如一个女孩故意摔倒，想让你去扶她，又或者故意撞到人后埋怨你走路不长眼。而此时的比斯吉竟然被路边的一位托尼老师搭讪，准备去做个美发，这让奇亚忍无可忍，对西索说道：“我们换个地方吧。”西索却说：“在这里明明可以排解无聊的。”奇亚灵光乍现：“是啊。”一路上西索说的话都太矛盾了，如果真的是来找旅团的人，为什么他会来这种地方？如果要找人，一定是要去人多的地方，比如马萨多拉，还有会尽量寻找强大的卡片，通过卡片能力来寻找他们。但西索却是说排解无聊，也就是说他现在没事做，对方的事情肯定已经完成了，那么可以确定他现在是在等待着什么，很有可能就是那除念师，并且确定除念师就在这个岛上。但现在还不能直接揭穿西索，不然西索很可能直接消失。这样的话，对于奇亚他们来说，又少了一个强力的帮手。不过也暂时不能告诉小杰，因为这家伙太不靠谱了。但这时小杰想起切茨古拉一伙，也许可以作为同伴，但从未有过交集的他们，并没有这些人的通讯录。小杰此时竟向西索提出，看看是否有切茨古拉的信息，因为只要在贪婪之岛见到过的人，都可以联系上。倒是误打误撞帮了奇亚一个大忙，因为如果西索不让他们看通讯录，就确定了奇亚的猜测是正确的。但是西索却出人意料的让小杰查看，表示确实是有一个叫切茨古拉的人。奇亚也趁机跑了过去一探究竟，但上面并没有出现旅团成员的名字。奇亚这时已经凌乱了，一度怀疑是他自己想多了，可西索却露出了鬼魅的笑容。同时小杰也联系上了切茨古拉。其实这一切都是西索的另一个技能——轻薄的谎言。他更改了通讯录上旅团成员的名字，成功的蒙骗了奇亚等人。随后一行人向切茨古拉飞去，只是这时的西索到底是敌是友呢？